如果时间可以倒流，我真的说什么都不会答应少姨的请求。振荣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我来看你了。你离开我的那天是个雨夜，我做梦都没有想到那是我们俩这辈子见的最后一面。我甚至都没有来得及跟你好好道别，你就永远离开我了。如果时间可以倒流，我真的说什么都不会答应少姨的请求。那是他们上一辈的恩怨，不应该由我们俩来偿还的。我当初为什么不坚持？为什么要那么轻易地放弃你？不过你放心，我现在过得挺好的，就是有点忙。因为一旦停下来，我就特别想你。我真的是太累了，我觉得我坚持不下去了。你还记得我们的家吗？你说你要好好设计，给它挂上白色的窗帘，在阳台上种好多好多的花儿。我们俩还要养一条小狗。我可能真的要放弃了，你会原谅我吗？